自由脚步这一站来到罗浮洲新山，大家熟悉的这个地方到底还有什么好吃好玩的呢？自古来的五福城是近年来崛起的商业区，也是个不错的好去处，各式各样的餐馆还有商店都聚集在这里，太方便了。咦，这家精品酒店室内装潢摆设够鲜艳时尚，看来是个落脚的好地方，马上找负责人聊一聊。 Hello， 你好。你好，我是这里的负责人小杨，有什么可以帮得到你的吗？哇，你这边的装潢很特别嘞，是谁设计的？我们这里主要是我跟我先生设计的。我介绍一下我的先生。Hello， 你好。Hello。对了，我们这里总共有14款的房间，都是 design room， 还有3间的 boutique room， 每一间房间所用的颜色还有设计都不同。那好，现在就由小杨带你去参观一下好吗？就是我们会把我们的顾客带到每一间不同的房间，让他们自己选择所心仪的颜色和款式。请进，这里就是我们最特别最豪华的 boutique room。 这里的设计概念呢，我们是把整个房间分为两个部分，一个部分是睡觉的地方，另外一个部分是沐浴的地方。我们采用的浴缸是维多利亚式的，并且是在房间里面开放式的浴缸，然后你可以透过这个镜子一面沐浴一面看电视。另外一个特点就是这个洗脸盆，你可以看到它是对称的，有两个就可以同时供两个人使用。这里的设计真的很特别嘞，通常哪些顾客最喜欢这间房间？有夫妻、情侣，甚至是求婚的，或者是来开 party 的。那在这里住一晚要多少钱呢？马币278。278？嗯。我一个人哦，应该不需要住那么大的房间啦。你可以介绍我其他的房间吗？当然可以啦，那你跟我来吧。这里就是我们的 mini boutique。 我们的特别的地方是在于这幅墙，它是由我们亲自去选的照片，然后手绘上去的。另外一个特点呢，就是这个地板式的床铺。哎，那一晚要多少钱？我们这里的房价是188一个晚上，怎么样？你觉得如何呢？是不错啦，但是我可以看看其他的房间吗 ？OK， 没问题。哎，小杨，你现在带我来的这个是什么房间啊？这是我们 design room 其中一款，叫做 hanging room。你如果注意得到的话，这个床是没有床脚的，它主要是用这个铁柱来支撑着整个床的力量。但是这个会不会很晃？你可以上来跳一跳试试看。哎，果然很坚固，一点也不摇晃。房内的设计独特，每一样家具都是特别请专人定做的。这样的一间房一晚要多少钱呢？这里138马币，你喜欢这个房间，要住在这里吗？我再看看别的房间好了。OK。哇，这间斜式套房设计新颖，善于利用狭小空间，很有现代感哦。而这间甲板式套房主要以梯级和高架床来呈现，这类房型最受小孩们欢迎了。家庭式套房空间较大。普通套房虽然简单，却也很舒适。哇，客人越来越多了，我还是马上做决定吧。小杨，我决定了，我要 hanging bedroom。好啊，我帮你看一下。不好意思，刚才你们在看房间的时候，所有的 design room 都被 walk in 的客人订去了。啊，没关系，你照样还是可以住我们的普通套房，一样很舒服。要不要试试看呢？好喽，好喽。只好这样咯。好，装潢时尚的精品酒店让我住出一天好心情。午餐时间到咯，我来到这家闻名遐迩的世古来鸭肉店。老板靠着41年的好手艺，每天都有来自4面8方的顾客慕名前来品尝他的潮州卤鸭肉。不过最引人注目的不只是鸭肉，还有这两辆吉普车。老板你好。好。哇，老板你的车子很特别嘞，全白杠的，为什么你会想要买这两辆车啊？20多年前我朋友在菲律宾进口的，然后他问我要买吗，我就跟他买过来。这两辆车你买了多少钱？一辆买5万块，两辆买就10万块了，就做了我的招牌了。顾客来到他，然后帮孩子在这边
拍照啊，欣赏一下啦。车也出名，鸭肉也出名。那你的车子现在还可以开吗？可以，对，有时偶尔驾出来兜兜风啊，没有驾照咱就会坏啦。没想到白杠吉普车竟然成为这里的镇店之宝，老板偶尔还会开着车子到庙会去参加庆典呢。诶，我发现除了车子，店里的门闸、桌子等都是用白杠制作的嘞，难道这是老板的独有癖好？我的生意是想做长久啦，啊，又就做白杠，白杠比较耐，连厕所的门啊、baby chair啦、桌子啦，全部是白杠的。那为什么你的椅子不用白杠啊？我上次是算起来啊，比较贵啦，啊，现在算起来更加不用讲咯。哦，原来是这样，来到这里一定要品尝鸭肉，可是到底它迷人之处是什么呢？美味可口咯，入口即化，非常好吃。我从小整十岁就吃到现在50岁了咯，超喜欢，它味道没有变，它的水准一流。它的鸭肉很新鲜哦，比较清淡，没那么油腻。我从小吃到现在，都结婚了，孩子都出世了。他每次骑脚车来这里吃的，都要吃到壮壮圆圆。喜欢，因为他的老板是潮州卤鸭，跟我妈妈以前做给我们吃的一样嘛。20多岁那年我就开始吃他的鸭肉，而且到我现在孩子也大，孙子也大，我都带着他们来这边吃鸭肉。他的鸭肉是真的是很好，皮薄肉厚，讲究卫生。他的卤制也是相当好，再放在饭上面，小朋友很开心，很有胃口的，大大口一口一口的吃。看到孙子这样吃，我做奶奶的都特别高兴，我特意买2盒鸭肉回去。这位大姐，你是哪里人？我是台湾人，常来啊，这里很好吃，比台湾的还要香。台湾只是一味鸭肉而已，可是这边有很多卤汁卤的东西，味道也比较浓郁。好嘞，吃过来鸭肉，样样的。老板的刀工利落，每一片鸭肉都切得薄厚适中，让我不得不佩服啊。而且从开业至今使用的竟然是同一锅的卤水，老板每天都会加入适量的香料烹调，锁住卤水的美味。除了卤鸭，这里还有爽口有劲的猪头皮、卤蛋和吸收了香浓卤汁的豆腐等，靠的都是多年的卤工煮出来的好味道。哇，鸭肉卤得均匀入味，吃起来滑嫩多汁，让我吃得心服口服。哦，美味卤鸭，我真的是越吃越爱。我1个小时可以做5粒，从早上6点捏到10点。我们现场做、现场卖的话，整个新山、整个罗佛州，我们仅此一家。菜板是客家人的传统美食，他们注重健康，所以馅料都是以蔬菜为主，调味偏咸，体现出客家人偏好重口味的饮食文化。著名的菜板档坐落在毫不起眼的小角落，我找了好久才找到嘞。他一开档一早我就来了，因为它的粉比较特别，它炒的南瓜和蒜都很好吃，我每次打包给我家人和我的顾客，很好吃。为什么那么喜欢来这里买菜板？因为菜板好吃啊，有弹性，好吗？外面吃不到这样子，重点是它的菜龟的皮啊，很有弹性啊。它不是每天开啊，有时一个礼拜开3天或4天哦，有时来到，有时没有开，每个人那边找啊。一个星期买几十粒哦。每次跟我妹妹他们一起喝茶，我买60粒上去了，因为它新鲜，出炉啊，烧烧啊，又香哦，它的菜板。Hello， 你们好。Hello， 你好，欢迎来到古来 ，I O I 菜板档，来跟我握个手来啊。需要跟我握手啊。我也来一个吧，来。哎呦，好美的哟。谢谢你们。老板说，为了让顾客品尝到新鲜的菜板，他们一大早就开始在摊位前现做现卖。究竟是从几时开始卖菜板的呢？这个应该是说我们
们从小就做来的，从奶奶那个年代就已经做了。我打这娘胎我就看见这个东西，我就知道了。很多种糕点我们其实都会做，这十年来吧，就想要专做这一个食品就好，不要做其他的。那一天能卖多少粒菜板呢？大概啊，我可以告诉你，我一个小时可以做150粒，从早上6点捏到10点。哎，那做菜板最大的难处是什么呢？手表要快咯，能够应付顾客咯。等一下应付顾客，应付不来哦，顾客不高兴，我很痛苦，所以说我要叫我孩子来帮手。我们这样现场做、现场卖的话，应该古来都没有，甚至整个新山、整个柔佛州好像也是我们仅此一家。我们一个星期只是开4天，真正的原因只开4天是因为累。这材料其实在家里准备啊，都要好多时间的，纯手工。一块豆腐有多大吗？我们切的这么小块，我们的蒜切得很幼很幼很幼，太大块的蒜吃进口里的话会很辣。哇，要制作出好吃的菜板，连馅料都格外讲究。这里的菜板有韭菜、蒜和沙葛3种馅料，那晶莹剔透的皮是怎么制作的呢？我们的皮呢也是手工搓，它热了是 Q 是好吃的，冷了之后它还是很 Q 很好吃的。我们甚至有一些顾客，他们买了100-200个之后，搭飞机去到沙巴、沙拉瓦，或者是买去新加坡都有。安迪，你捏这个会不会很辛苦？这个啊，还好啦，辛苦吧？其实熟能生巧啊，刚开始真的辛苦了，而且其实要用手臂的力，而且我们一直站，要不要试一试？好啊，好啊，可以试试看吗？好，可以，来。嘿嘿，我也想捏捏看，过过瘾，感觉好像在捏黏土嘞。不过这动作看似简单，要捏出均匀厚度是要靠经验的。这是均匀的厚度，那如果你太用力的话呢，底层呢就会变太薄，而旁边太厚的话，那么就会破了。哎，真的好难做啊！哎，我的屋顶破洞了，怎么办？捏了大半天，最终还是宣告失败。看来我只有吃的份，没有做的份了。哇，老板一家用心制作的菜板，皮薄馅多，又不粘牙，味道真的很棒啊！美味客家菜板，回味无比，让我吃出满口惊喜。哇，吃得好饱哦，是时候做运动减肥去。听说这家学校的扯铃队很有名气，所以我打算向他们学几招，活动活动筋骨。哇，同学们个个动作熟练，可是为什么会有兴趣学扯铃呢？因为可以纾解压力，而且很好玩，可以培养团队精神，可以交很多朋友。先找校长聊一聊吧。校长你好。你好，欢迎你来到虎来华小二校。听说你们是柔佛州古来第一间有扯铃队的学校啊？是的，我们在1998年把扯铃引进我们的学校来。那么现在呢，其他的学校呢也效仿着我们，把扯铃当作是他们的课外活动之一。那为什么你们会想要鼓励这样的一个表演艺术？因为扯铃是我们中华文化的一种杂技表演艺术，所以我们把扯铃引进学校来，是让学生们认识这个中华文化，把这个中华文化发扬光大。那扯铃对学生有什么样的好处啊？扯铃能够训练学生的毅力和集中力，另外呢，也使到他们的头脑、手脚灵敏，也能够使学生锻炼到团队精神。哦，好处真多！校长说，扯铃的基本和花式动作繁多优美，学生们不断苦练，还曾受邀到国内外各地进行演出，名气响当当呢。年纪小小，练出一手好本领，我要向你们看齐！很多游客来到我们的农场，不只是看羊的活动，看我们的牧羊犬表演，还可以亲手喂小羊喝奶，然后亲手拿草给羊吃。
我一路向北来到柔佛州中部的居銮，而这家位于火车站旁的古早咖啡店就是我今天的目的地啦。在我打听下，店里的装潢从林氏爷爷在1938年开始营业以来，没有进行任何的装修，一直保有原有的风貌。也就是这一大特色，每天吸引了许多顾客前来，品尝美食之余，还能欣赏这古色古香的环境和摆设。目前店里的大小事务已经交由第三代的两兄弟打理，兄弟齐心协力将爷爷和父亲留下来的事业发扬光大，还在居銮开分店嘞。我听说这里的海南咖啡非常香浓又道地，马上点一杯来尝尝吧。小弟来，我请你喝咖啡。谢谢老板。想不想试一下我们的食物？好啊好啊，桌子上卖的都是什么？我们州上有的是阿西勒玛、米粉、面，还有葫芦板杠。但是你这边的食物都很小包哎，这样子客人吃得饱吗？我们的客人都是来这里吃吃爽的，他们都是想来这边尝试每一样食物，只是我们包太大包，他们吃一包就吃不下其他的东西了。所以我们包小包，所以他们可以尝试我们每一样的食物。哦，但是你这样子放在桌子上，你不怕客人拿了就走吗？不怕不怕，我们这里顾客多数都是很老实的。哇，听得我都肚子饿了，我可以尝尝你这边的食物吗？好的好的，请便。那我就不客气咯。哇，老板真是设想周到，这样我就能一次吃到三种小吃，太有满足感了。古早咖啡店当然少不了传统的 Roti Baga 炭烤面包，经不起美食诱惑的我一定要点两份来解嘴馋。哇，烤得香脆的面包夹杂着牛油和嘎呀的香气，不管肚子再饱也能把它吃完。历史悠久的咖啡店给我非一般的用餐体验，网友推荐我来到这个占地130亩的休闲农场。哇，我一踏入这里就看到成群结队的羊群，这番景色我在新加坡从来都没有看过。我约了农场老板带我到处逛逛，马上去与他会面吧。老板你好。你好你好你好，欢迎你来到我的农场，我带你出去去玩来。好啊好啊。农场真的是非常大，需要以车代步。老板说这里有山羊和绵羊，分别从印度和澳洲进口，以前只是出产羊奶和羊肉，农场是在2年前才开放给游客参观的。咦，这里还有百香果和其他水果园嘞。我很好奇这么大的一片草原到底养了多少只羊呢？我们的农场一共有5000多只羊，我们必须要分3批出来，一批羊出来的时间呢只是4个小时，然后一片草原呢只可以吃3天而已，然后我们必须要把草原休息到26天，因为那个时间是要等待那个草长大。那为什么当初会想要开设这样的休闲农场呢？原本呢我们只是养羊而已，但是呢没有想到呢养了这么多羊呢，就很多游客进来看，他就看我们的农场呢有规划，整个草原呢青色的草皮跟白色的篱笆呢就展现出规划的美，所以就和很多一家大小呢都来我们的农场看我们的牧羊犬表演。除了牧羊犬赶羊秀，这里还有其他活动，像是射箭、抓羊和挤羊奶等。翠绿的草原，活泼好动的羊群，让休闲农场成为许多新人拍摄婚纱照的梦想之地。Hello， 你们好。你好。你们是哪里人？新加坡人。那怎么会知道这个地方？这个地方是朋友推荐我的，我们来这里拍我们的婚纱照，而且远离了市区，有一个新的体验。还喜欢这里吗？当然喜欢，这里有很多羊、绿草。但这边很热嘞，你不觉得在 studio 拍照会比较轻松一点吗？你在新加坡拍，你只能拍到 Esplanade， 你很多拍到市区都是 buildings， 可是在这里我们看到的都是花草树木，我们也很想为我们的婚礼留下一个很难忘的经验。老板说休闲农场还有提供住宿服务，不过这个羊舍到底有什么特别呢？我们的农场有这个羊寮，
这个羊寮呢总共有15栋，每一栋呢就可以睡18个人。这边的好处呢是可以给来的游玩的游客呢接近大自然，近距离跟羊在一起，外面就是草原，可以看到羊在吃草。住这里要多少钱啊？这里呢2天1夜的配套呢包括四餐呢大概是168块马币。除了羊舍，这里还有设备齐全的度假屋，适合想要拥有私人空间的游客入住。窗外也能看到辽阔草原和农场的迷人景色，感觉不错。Hello， 你们好。哎，你好。你好。你们是哪里人？我们是新加坡人。那怎么会知道这个地方？是听朋友说，然后说这地方挺好的，挺蛮享受的，所以就来体验一下这个生活。住了一个晚上，感觉特好。在大城市住太久的话，那种钢铁水泥哈，那种压力很大。来到这边，我看到野外，那种心情突然释放的感觉，非常的舒服。我在这里住，会勾起我童年的回忆，那种小时候住在乡村的感觉。而且这边距离新加坡也不远，好一个多小时就到了。来到这里的游客都会到羊寮体验喂食羊的乐趣。哎，我长这么大还是第一次与羊群近距离的接触，更不用说喂羊了。为了观众朋友，我就要献出我的第一次亲手喂羊吃甘草。嘿嘿，原来还蛮有趣的。别小看一只只可爱的小羊，和挤奶的速度可是相当惊人啊。老板说他们也让游客亲手喂小羊喝奶，感受不一样的喂食新体验。既然来到这里，我不容错过任何喂食的机会。这里还有许多奶制品，天气这么热，人气产品当然就是羊奶冰淇淋，我也忍不住买一只尝尝。哇，清凉又爽口。亲近大自然的全新体验让我难以忘怀。